在这儿吧。嗯，姐姐。我给你讲个故事吧。嗯，我叫唐可儿，也叫唐果果，你叫霍斌。嗯。霍斌跟唐可儿相识于大学的时候，他们在北京念的大学。那时候我还特别胖，但是你是学校的校草。你说爱情可以超越一切，我生日那天你突然跟我提分手，当时我觉得整个天都塌了，我不知道我要怎么办，我选择逃避，我逃到英国去。我以为这样我就可以把所有的事情都忘了，可是没想到回来以后再次遇见你，然后又爱上了你。相信遇见你是爱是呢喃，写下温婉的纠缠，从此告别了平凡。相信我可以将寂寞驱散，给你最久的陪伴，相信你会懂我有多勇敢，就像迎着风雨飘摇回家的孤帆。如果你决定要放弃了，如果你不确定还爱着，请不要把回忆也笑，我来替你记着，因为我有失忆症，我不知道。后来你又跟我提分手，我一开始以为我已经免疫了，但是我没有。我发现我一点都忘不了。可能就是我们的宿命吧。我们之间发生的那些一点都不会变。嗯，我给你放烟花吧。哦，那个时候我们就是在烟花的见证下在一起的。可儿，我再也不要你离开我。很美是不是？在这个烟花下我们第一次牵手，说好要在一起，你还记得是不是？姐姐，你怎么哭了？你都记起来了吗？
姐姐你干嘛？我不是姐姐，我是可儿，你忘了吗？你说过你说要陪我一辈子的，要给我一辈子的幸福，你全都忘了吗？你我变姐姐